小宝宝，小宝宝洗完澡走了，妈妈要给擦干净哦，擦干净，舒舒服服的睡觉觉喽。一闪亮晶晶，哒哒哒的小星星。猜猜我们亮晶晶的大眼睛，把水珠呢都干爆哦。哟，小耳朵也要擦干净哦。来，妈妈给小耳朵擦干净，小耳朵擦干净，才可以听到妈妈的声音哦。要不然，宝宝都听不到妈妈说话的声音了，这样也能听得更清楚。再来擦一擦宝宝的小脚丫哦。这小脚丫好像会跳舞似的，怕痒痒是吧？一挠就跳舞了，小手指伸给妈妈，妈妈呢，把宝宝的小手指擦干净。擦干净了，真是乖的。擦擦小脸蛋儿，啊，擦得可真干净了，妈妈都想亲一下了。宝宝闻起来好香哦，是妈妈的香宝宝。妈妈亲亲。好香啊！洗完澡澡的宝宝真香呢。好啦，
变成柔软的小毛球了。宝宝肚肚饿饿啦，那咱们来喝香香的奶奶吧，来喝香香的奶奶喽。妈妈把奶奶都给宝宝准备好了呢，温度呢也是正好的。妈妈都替宝宝试过了，来吧，我们来喝奶奶了。妈妈帮你打开哦，小心点有冰。妈妈来帮宝宝打开，我们来喝奶奶喽。来，宝宝喝奶奶，不着急哦，慢慢喝哦，小肚子要吃饱饱哦。休息一下，不可以一下子喝那么多奶奶的，不着急啊，不着急哦。小肚子要吃得饱饱的才可以呢。哎呦哎呦，好了好了，缓一下，来，妈妈拍一拍，妈妈拍拍嗝，对对对，小拍拍嗝，不着急不着急，哎，把气排出来，宝宝就不会难受了。拍拍嗝拍拍嗝，拍拍拍拍，哎，我们呢再跟妈妈和奶奶哦，和奶奶了，咕嘟咕嘟咕嘟，哎，小宝宝怎么能喝？小兔兔还能喝下去奶奶吗？来，妈妈再拍拍，妈妈再抱起来拍拍，拍拍宝宝，拍拍宝宝，不着急，吃饱饱歇一歇，我们呢接着跟妈妈玩好不好？接着跟妈妈玩，妈妈来抱一抱，抱着宝宝去找玩具喽。妈妈给宝宝买了好多好多好玩的玩具呢。走啦，妈妈去找玩具了，抱着宝宝找玩具去了，宝宝去。哇，宝宝快看，妈妈这个箱子里面好多的玩具哦。妈妈先给宝宝拿一样小玩具，噔噔噔，小鱼来了。小鱼说：“我要亲亲宝宝。”小鱼宝宝太可爱了，亲亲亲亲。一条彩色的小鱼，粉粉的，像宝宝一样，游来游去啊！宝宝，宝宝快看，再亲亲宝宝。小鱼说：“我要回家了，宝宝你要记得想我哦。”哦，他说他要别的好朋友来陪宝宝玩，是谁呢？我来了。是我。我把我的帽子取掉。原来是一只小熊来陪宝宝玩了。什么？你还有一个可爱的小弟弟？在这里。
怎么穿了这么大的衣服呀？你来做到哥哥的右边好不好？好的，小弟弟坐在这边陪着宝宝，宝宝被夹在中间了，宝宝被夹在中间了。啊，这里还有一些好玩的彩色的小石头，听一听宝宝。哎，好好玩是不是？宝宝捏一捏。宝宝想捏一捏吗？妈妈这里还有哦。哦，这是什么奇怪的声音？宝宝，你拿在手里面捏。妈妈这里还有小木头，宝宝可以练一下抓力哦。宝宝来抓抓看，妈妈不能让你抓到，你会把它吃掉的。
宝宝做一个睡前的按摩，好不好？妈妈可是最会给宝宝做按摩了呢。那当然，妈妈可是宝宝最厉害的妈妈喽。走吧，乖宝宝，妈妈抱你去柔软的小床上喽，去你的小床上了，好不好？再来，妈妈抱抱喽，宝宝，妈妈来了，妈妈来了，亲友。让妈妈给宝宝来做一个小小的按摩，放松放松。好香，好香，好香，闻到了吗？闻到了吗，宝宝？妈妈来搓热。
舒服吗？舒服啦，舒服的话呢，妈妈可就